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美国拉斯维加斯赌城天天报 CDN， 大家好，我是主播 Abby。以下2026年5月17日视频新闻报道。在节目开始之前 ，Abby 邀请您关注我们的频道，打开小铃铛，不要错过更多优质内容。您的鼓励是我们更新最大的动力。今天的新闻节目内容主要有：解析拉斯维加斯罪恶之城，称号由来其实，背后充满商业智慧；极端野火天气逼近 NV Energy， 警告查尔斯顿山居民州，日恐面临预防性停电；强风雨、沙尘暴双重袭基拉斯维加斯，地区发布高级强风警告；联邦科罗拉多河碱水季划出拟，内华达州主要水源恐遭重砍 40%； 史蒂芬·索德柏新纪录片使用 AI 重塑约翰·兰农，坎城影展引发正反激辩；川普力挺挑战者挺进决选；联邦参议员卡西迪路易斯安那州初选落败。以下是详细报道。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全球华人一致推荐植牙和牙齿矫正，黄伟伦院长、陈维慈院长为您免费矫正咨询，电话7025479977。解析拉斯维加斯罪恶之城称号由来其实，背后充满商业智慧。记者陈峰报道，现代的拉斯维加斯大道 The Strip 随处可见巨大的 LED 荧幕、巨星驻场秀以及人手一杯超大冰沙的游客，但很少人知道这座城市是如何得到罪恶之城 Sin City 这个名号的。事实上，拉斯维加斯不仅成功承接了这个略带贬义的绰号，更将其转化为全球在旅游与行销历史上最成功的商业品牌之一。罪恶之城的根源要追溯至上世纪。在1931年美国大萧条时期，内华达州做出了全美最叛逆的决定，将赌博合法化。在全国都在缩紧与勒与道德规范之际，拉斯维加斯却大举拥抱赌场、夜生活和旅游业。这项决策彻底改变了这座城市的命运，让它迅速成为全美叛逆娱乐的代名词。人们来到这里，做着在家乡不敢做的事，半夜登记结婚，赌博到天亮，或是做出让隔天清晨懊恼不已的财务决定。到了1940与1950年代，随着拉斯维加斯大道的兴起，霓虹灯闪烁的豪华度假村、歌舞女郎和高热量自助餐铺天盖地而来。当时几家早期赌场与有组织犯罪集团的黑帮势力有数千丝万缕的联系，这段历史如今被黑帮博物馆 The Mob Museum 完整记录。这座城市很快意识到，这种放纵的声誉对生意极其有利，与其极力洗白，不如将其发挥到极致。2003年，旅游局推出了堪称广告式传奇的标语：在拉斯维加斯发生的一切，就留在拉斯维加斯吧。What happens in Las Vegas stays in Las Vegas， 正是将罪恶之城确立为城市核心灵魂。时至今日，虽然威尼斯人、一级方程式赛车、F1 等顶级奢华赛事与参引进驻，但这座城市的精神从未改变。它所贩售的从来不是真正的罪恶，而是一种允许放纵的特权，让每位游客都有借口在度假时抛开理智，享受模糊规则带来的极致快感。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奥巴马保险，您的资深保险经纪，欢迎预约免费咨询。Restore your body and mind at Savuni Wellness Plus Chemistry, where modern wellness technology meets traditional Chinese medicine for visible, lasting results. Enjoy personalized detox, facial skincare, and women's wellness in a private, tranquil setting.Schedule your Las Vegas appointment today at 757-919-0899。极端野火天气逼近 NV Energy， 警告查尔斯，顿山居民周日恐面临预防性停电。记者陈峰报道，面对即将到来的危险野火天气，内华达州主要电力公司 NV Energy 于周六发出紧急预警，提醒查尔斯顿山 Mount Charleston 部分地区的居民提早做好准备。该区域本周末可能面临长达数小时的预防性断电，居民需备妥应急物资，以度过可能无电可用的夜晚。NV Energy 指出，在决定是否启动这项破坏性高的主动停电前，
内部专家与管理层汇综和平估多项关键因素，包含强风风速与气象环境、周边可燃前噪植被的密度、第一线技术人员的现场观测报告，以及地方消防部门与紧急救援处的反馈和专业指导。由于山区风、向雨风速瞬息万变，若周日天气状况好转，停电计划仍有取消的可能。该公司呼吁居民密切关注官方动态，并可至 NV Energy 官网的 PSOM 专区查询最新的停电地图与防灾指南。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原美牙科家庭和美容牙科专精牙冠、牙桥、假牙、植牙。电话702-721-9698，让原美牙科帮你找回自信的笑容。中国城天棚卤味10年匠心青熬浓汤，主打红烧牛肉面与手工锅贴，40种台湾地道美味，全是手工自制。预约电话7025-228-989。强风雨、沙尘暴双重袭基拉斯维加斯地区，发布高级强风警告。记者陈峰报道，拉斯维加斯正迎来一个炎热且微风徐徐的周六，然而这短暂的轻微风势只是暴风雨前的宁静。气象专家指出，随着一波强大的短波槽 short wave 正加速横扫该地区，目前的微风正在为周日更具破坏性的强风做准备，届时整体气温虽会短暂下降，但随之而来的沙尘暴将严重冲击地方交通。气象局表示，这股强烈锋面将带来严重的扬沙雨、碎屑飘散问题，受强烈西南风影响，官方已正式发布高级强风警告 High Wind Warning。 预计从周日下午2点开始，整个拉斯维加斯区域的平均风速将达到每小时25至35英里，局部阵风更高达每小时50至60英里。部分易受风势影响的迎风坡路段甚至可能出现时速70英里的极强阵风。此强风警告将一路持续至周一凌晨5点，直到周一上午，风势才会逐渐减弱。气象局呼吁，强风极易吹倒树木与电线，民众应提早防范大范围停电，大型车辆驾驶在高速公路上更需减速慢行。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梅口花律师，您专业的律师朋友。梅口花律师，您专业的律师朋友。奔驰 GLC 300，长轴距，大空间，全家舒享，商务家用安心无忧。销售电话：萨尼利7026821808。联邦科罗拉多河减水季划出拟内华达州主要水源恐遭重砍 40%。记者陈峰报道，面对科罗拉多河水位持续下探，历史新低，联邦政府正准备采取使无前例的激烈手段。根据美国垦务局 US Bureau of Reclamation 最新披露的初步管理计划，内华达州的核心水源供水量恐将面临高达 40% 的灾难性削减。这项消息引发了整个美国西南地区水利官员的高度恐慌与密切关注。不过，最新24个月蓄水量报告显示，米德湖水位正以惊人速度下滑，预计到2027年5月底将跌至 1025.33 英尺，同年7月更可能跌至 1020.76 英尺的历史绝对低点。若水位持续探底，这条养活4000万人口的母亲河将彻底失去发电能力，西南各州市必得面临更严酷的生存考验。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移民、商务、家庭、争讼，我们以实力为您护航。林梦如律师事务所，您最值得信赖的法律伙伴。H-Mart 精选好物，让你一天好心情。H-Mart 精选好物，让你一天好心情。史蒂芬·索德柏新纪录片使用 AI 重塑约汉兰农坎城影展，引发正反激辩。记者陈峰报道，在1980年12月8日，约翰·兰农 John Lennon 不幸遇刺身亡的当天，他和妻子小野、养子 Yoko Ono 在纽约达科他公寓的家中接受了一支来自旧金山电台团队的长篇采访。名导史蒂芬·索德柏 Steven Soderbergh 在最新纪录片《约翰·兰农最后的访谈 John Lennon The Last Interview》中，试图将这些幸存的录音带转化为一部揭开传奇面纱的伟大作品。
该片于周六在坎城影展 Cannes Film Festival 举行全球首映。索德柏在受访时表示，他深受兰农夫妇在对话中展现的精神慷慨所感动，那种感觉就像整个世界在一天之内在这个公寓里凝聚了。不过，一向勇于尝试新科技，如全片用 iPhone 拍摄的索德柏表示，他非常乐意站在风口浪尖，引领这场关于 AI 在现代电影制作边介与道德应用的跨时代对话。新闻的力量，优化生活。常友保险，最专业的团队，最贴心的服务。电话7022123888。丁大卫植牙中心，精准植牙，稳固一生。电话7024794908。川普力挺挑战者挺进决选，联邦参议员卡西迪路易斯安那州初选落败。记者陈峰报道，根据美国权威预测机构 Decision Desk HQ 的计票数据显示，现任路易斯安那州共和党联邦参议员比尔·卡西迪 Bill Cassidy 在周六举行的党内初选中惨遭淘汰，未能成功挤进前2名，已进入下一轮决选。这项结果象指着卡西迪的连任之路正式终结，也宣告他因在2021年1月6日国会山庄暴动事件后投票赞成弹劾前总统川普而遭受的多年政治清算达到了顶点。这场初选是路易斯安那州更改为封闭式初选制度后的首场参议院选战。该制度排除了独立选民与民主党选民的投票权，使得立场偏向建制派的卡西迪失去了跨党派温和水源的支持。莱特洛在发表胜选感言时直言，卡西迪当年背叛了路易斯安那州选民的托付，而人民并未忘记。随着卡西迪的落败，当年投票赞成弹劾川普的7名共和党参议员中，如今仅剩2人依留在国会殿堂中。各位观众，今天的新闻里，你最关注哪一条呢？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如果你认同某条新闻的观点，就在留言中打+1，也请留下你的想法与建议，多多互动。另外，我们也非常欢迎社区朋友把你们的活动资讯寄给我们，我们会整理成短视频，做成社区专题报道，